音效卡是这一个，这个是网红音效卡是网红3号。这支麦克风的敏感度还蛮高的，蛮高的。好，它费用不会很高，然后它敏感度很高。哦，这个感觉是还不错的。好，我们来听那个李圣杰的《最近》。最近，家里不行哦，你不能当保姆吗？你不是有个弟弟？你会啼笑哈、哦，带小孩真的很恐怖啊、哦！我的妈呀，玩小孩很好玩，带小孩很恐怖，很累。你的都搞不定了是不是？把它绑起来，把你绑起来，好不好？好，不要吵。你最近不说话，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是不是有什么事让你不快乐？听最近很孤单，有点乱，有点慌，可是我却不能够在你的身旁。你想要的我却不能够给你我全部，我能给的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。我们不适合，也不想认输，好几次我们抱着彼此都是想要哭。你常解释这样的一切都只是开始，我觉得是所有的一切早就已结束，不想再约束，不想再痛苦，下一次会有更好的情路。你最近不说话，怎么了？为什么？是不是有什么事让你不快乐？听说你最近很孤单，有点乱，有点慌，可是我却不能够在你的身旁。你想要的我却不能够给你我全部，我能给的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。我们不适合，也不想认输，好几次我们抱着彼此都是想要哭。你常解释这样的一切都只是开始，我觉得是所有的一切早就已结束，不想再约束，不要再痛苦，下一次会有更好的情路。我却不能够给你我全部，我能给的却又不是你想要拥有的。我们不适合，我不想认输，好几次抱着彼此都是想要哭。你常解释这样的一切都只是开始，我觉得是所有的一切早就已结束，不想再约束，不要再痛苦，下一次会有更好的情路。
好，李圣杰的歌曲叫做《最近最近》。这位新朋友 HDOENEKF， Hello， 你好，晚上好。Hello， 欢迎你来听歌，欢迎你。